学生权益在哪里？学生权益在哪里？并班减师损权益，并班减师损权益，足够师资才合理，足够师资才合理。我只希望这些长官，请还给我孩子和老师最基本的尊重跟尊严，把孩子当作人看，而不是只有在办公室里面算数字。明德国中的 特教班也是非常专业的特教专业团队，他让我的小朋友在短短的时间内建立了自信心，交了朋友，然后活得非常精彩，非常有自信。我真的非常感谢专业的特教老师。好了，刚刚听了家长还有老师的说法，真的是没有什么进步啊，希望长官可以重视这个问题。我在上课的过程当中，学生发生严重情绪行为问题，打人、尖叫、抓人、自伤，甚至挖大便起来涂桌子，老师都要立刻去做处理。如果他们去打伤同学等等的，老师是不是必要的时候还要把学生带离开现场，让他们有情绪困扰的孩子可以冷静下来？这些都是特教老师每天都要面对的议题。而且特教科不断的强调一班三师，师生比是1:4，这个合法啊。可是我们安排课程的时候，仍然是有多数的时间是一个老师要对全班的学生。那回到前面的课程的时候，我们在讲特教班的生活日常的时候，请问学生的学习品质在哪里？老师呢？你要超额的国文老师去教体育课，或者是你要超额的数学老师去教体育课，这样子很奇怪的就是形式，或者是你要请超额的高铁驾驶员去开飞机一样的奇怪，没有经过受训，还有拥有特教的教师证，却可以去做这样的教学。因为他把代理的合格也一起加进去，如果不加进去，其实只有57，也就是你在基隆国中端合格的老师还不到60%啊，专任合格的老师不到60%啊。基隆市特教生家长和特教老师在这场由基隆市议员王醒之为基隆市国中特教师生争取降低师生比提高合格率的记者会中，点出基隆市国中特教正式合格教师的比例全国最低，师资严重不足，连带造成集中式特教班减班的危机，严重影响特殊教育师生的权益，因此特地在6月16号召开记者会。不过却因为王醒之临时确诊，记者会照常举行，而王醒之本人则透过视讯发声。其实就是两句话，降低生师比，提高合格率。基隆市的国中特校老师现况的师生生师比是6.9个人，可是实际上今天彩珍老师在现场，他就已经指出在他的学校其实是1:16.3。所以呢，呼应刚刚钟正信老师教师工会的代表钟正信老师所说的，我们期待林佑昌市长能够在今年的教师甄选这件事情上，能够一次的把数字开缺到足额。教育处自己其实也做过统计，我们也相信教育处都期待这件事情能够做得到，缺额就是差22个。现任市议员同时也将代表时代力量参选基隆市长的陈维仲也前来声援，争取特教师生的权益。其实提供特教生足额合格的师资来协助学生除了专科的学习之外，健全的身心发展还有自主的生活能力，这个是教育的根本跟基础，让大家可以在安全的环境下可以好好的学习。市议员张渊祥也派服务处秘书代表出席，为特教师生权益发声。会后，基隆市政府教育处也发新闻稿解释说明相关疑义，强调基隆市是少数校校都设有特教班级，提供特教师资服务的县市。110学年度国中特教教师合格率大约为65%，受疫情影响，111年将办理新聘特教教师甄选，全市特教教师合格率将由65%提升到74.6%，未来将持续针对学生需求规划最合适的教师能力配置，维护特教学生的权益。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